翻过一座座雪山，走过一处处荒原，你把一个不变的信念播种在这雪域高原，让银色的月光皎洁，让金色的太阳灿烂，从此这片土地有了希望和温暖。香港，你把一个深深的梦想铭刻在这山水之间，让山寨的风姿飘逸，让帐篷的歌声甘甜，从此背上一张走向日月的圣殿，大天下做江山，不忘老百姓给的吃和穿，剑和弦幸福千万年。大天下做江山，不忘老百姓给的吃和穿，剑和弦绘画卷，幸福千万年，要让各民族幸福千万。现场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继续关注欢乐天府行走进马尔康特别节目。那昨天呢，我们走进了马尔康，让大家身临其境般的体验了康养之城避暑天堂的魅力，感受了嘉绒腹地神秘的藏传佛教文化呀，感觉真的是不一样。这真的是一个特殊的地方。你今天找哪儿去算？说到这儿，我要考你们一个问题啊，刚才这个歌曲叫什么名字？这首歌的名字叫《北上一站》。是我们藏族同胞唱的红军的歌。对头。那个我们马尔康啊，还有一个美名，是我们红军长征的北上一站。不错你们两个。有点文化，昨天做了功课。他们晓得有啥子嘛，我晓得更多。说说看。我跟大家说哈，80年前中央红军长征的时候，毛泽东、周恩来、张闻天等中央领导人专门在卓克基土石棺材召开过中央政治局常委会议，还专门研究讨论过民族地区的有关问题。不简单，不简单。当时啊，我们的藏族同胞还支援了红军300万斤粮食。
我啥子嘛？我中中啊，你也整两句噻。说噻，哎呀，你看看你呀、啊，他们三个这才叫是行万里路，读万卷书，你那是一点长进没有，真是愧对马尔康之行啊，真是。就是，哎，平时不读书不看报，关键时刻尽丢我们幸福村人的脸。铁公鸡，你还好意思？我跟你说，昨天晚上我是认认真真还做了功课，写了笔记的，就怪他嘛！啊，不信你看嘛。80年前，中央红军长征，中央红军长征，毛泽东周恩来。铁公鸡，你，嘿，这么快就睡了？还得凭我背一下也是。500万。冤枉你了，真是冤枉你了！你看那个，真是铁公鸡那个死性不改，做梦都在想钱。就是，我跟你说，说实话，他让我在这么大的舞台丢这个脸，我真的好想擦他两下哦。铁公鸡，不要！哎，铁公鸡，你做啥子？你怎么偷了个自行车啊？这你干啥子？啥子叫偷哦？啊？你说话那么难听呢？这个叫偷吗？这个叫借。哦，你借个自行车咋子？既然我们马尔康作为我们长征红军的这个驿站，那么肯定就很多意义噻。我今天铁公鸡就要重走长征路，走，哎走，哎等一下，哎这个建议真是不错啊。其实呢，你们要是对红军文化的了解呢，能有刚才那么深还不够。我们接下来还是要通过一个短片来了解一下马尔康的红色文化。红军长征在不到一年的时间里3次进出马尔康，因此马尔康被誉为红军长征驿站。1935年7月初，毛泽东率中央红军机关进入卓克基，在土司官站停留一周，并召开了中央政治局常委会，专门讨论民族地区的有关问题。在红军长征极度艰苦的时候，马尔康人民节衣缩食，忍饥挨饿，支援了红军300多万斤粮食以及牲畜等各类物资不计其数。与此同时，许多藏族群众还积极投身到革命事业中，帮助红军筹集粮食，当向导，做翻译，照顾伤病人，自愿加入到红军队伍中。其中，前西藏自治区政府主席天宝、前中共四川省委委员沙纳等著名人物都在这一时期参加革命。马尔康人为中国革命的胜利做出了巨大牺牲和突出贡献。当年红军长征，爬雪山，过草地，好艰苦哦！我们现在也要重走红军的长征路，忆苦思甜，好有意义哦。对，就凭你们几个，昨天上马尔康还有点高原反应，还想翻雪山，简直是痴人说梦。啊？真的有那么老火？哎呀，是啊，其实啊，你们想要重温红军精神，不仅要重走红军长征路，而且
要在红军长征走的地方，切切实实的感受现在所发生的翻天覆地的变化。对，这个主持说的对，说走就走。哎，你们三个问起啥子？走噻！哎，来，打住我，打住我，就走了。打个车哟！哎，你走快走不到路，小心点，注意安全啊！嗨，好，我们继续我们精彩的节目。接下来，请许佳为我们表演歌曲《金色的木鼓敲起来》。哎，你说是不是这个？这个不是这个吗？这个，你看，这个就是这个地方了。应该就是这个地方。哎，你好。哎，你好。你好。哎，你是这儿的？你好，我这儿的支部书记，这个。哦，书记好。你好。我带我们参观一下嘛。哦，好。对。怎么？这个房子嘛，哥，这个就是清朝那个房子吧？清朝末期的房子。哦，末期的房子。清朝末期的。那我们去，这么久了都是屹立不倒。看。嗯，这个才是大家
哇，马尔康克萨民居。哦，但是克萨民居整个来着，整个我们这个所有的这种建筑风格里叫做克萨民居。哦，是这样子的。哦，它是一个哦。但是这个建筑呢，这种建筑就比较具有代表性的那种。啊。但是其他的建筑也是也叫克萨民居一样的。都是，但是这个比较特殊一点，比较具有代表性。哦，这个是历史最悠久、最古老的，是吧？哦，最古老的这个。为了将我们马尔康与全国同步建成小康社会，每年都要拿出2000万以上投入到幸福美丽家园建设里面去。另外呢，就是按照渠道不乱、用途不变的这些方式呢，统筹捆绑摄拢资金，投入到幸福美丽家园建设里面。目前呢，就是通过几年的幸福美丽家园提升，使农村的村寨面貌也好，老百姓的这个幸福指数也好，都得到了较大的改善。你们几位这么快就回来了 啊？去了哪些地方啊？坐客机回忆遗址。哦，红军纪念馆、红军署、蜀金楼，不少地方啊。你感觉怎么样啊？好，很好，非常好，非常的好。不会，你们就这些感受没别的了？说一说，说一说。你说。你说。嗨、你们呐，我告诉你们，其实马尔康这些年呢，不仅是发扬红军长征的艰苦奋斗的革命精神，而且还积极推进幸福美丽新村建设，取得了卓著的成效。你们几个啊，只是看到了马尔康美丽的乡村，但是还没有感受到藏族同胞的幸福生活，你们要切身的去体会一番吧。接下来请欣赏由耿错若丹带来的歌曲《心想事成》。来呀呀大龙哇给龙了，怎能见龙不给命了，谁爷爷妈娘穷三多了呀，今人过过年这哟。把真切大师嘞，来点掌声鼓励一下嘛，谢谢。大师嘞，说大家乐给侬了，开呀大眼给给面了，刚刚见那我比山东来呀，呀呀呀看过年这哟。在此衷心祝在座的各位朋友们，在新的一年里心想事成，万事如意，掌声鼓励。罗罗达那祖吉罗拉，索达拉摩吉尼拉，呀呀呀当扎摩三多拉呀，呀呀呀穷苦念着哟。
生气，但是呢。总总，听说你最喜欢吃蜂蜜啊？哦，好甜哦，那个用那人安逸得很。但是蜂子飞过来的时候不要动，晓得不？哦。好，你一个吃猫不怕，你吃蜜蜂骗人的，哪里？走噻，别不得不。哇，好多！那万一飞出来咋办？哎，不怕的。哎，我不怕。啊，那也嘛，我不怕的，怕啥子嘛？那个大人是疯子啊！我不怕。你不怕那你去，你去去嘛。看嘛，看看了嘛。慢点。哎呀，你莫吓我嘛你！我没吓你啊，我哪里吓你了嘛？那你摸我啥子嘛？我又是黑人巴上，你是摸我。你去嘛，你去嘛，你去嘛。小声点声。啊，准备到了。你们两个耍的。嗯，抓住啊！等等。你那个赖罗说的，他敢去借那个盖盖？你是嘛？他去，那你不去借，你敢？我就借个就是了噻。啊，你借嘛你？我以为我不敢借啊，你借嘛？你又来了，给你们补一点知识。蜜蜂在啥子样的情况下才会蛰人呢？就是在它受到了威胁的情况下，它会攻击你，并且如果是你威胁到了一只蜜蜂，它就会去报信，然后所有的蜜蜂全部来攻击你。哎呀，莫说那么多，莫说那么多，来，光说不练。哎，你小声点，光说不练，小声点，你危险的嘛。大中军，快点，光说不练。哎呀，咋的？你那么怕什么？你准备好嘛？快一点！看一下本事。哎，你们等等。二哇塞！哎呀！喂！跑啥子？当有那么事吗？他们跑了。跑了嘛，你不跑就行。哎呀，好黑人了。哎呀，好多蜜蜂哦，那个真的是好抓不住。你咋跑出来了？那你咋跑出来了？我怕的嘛。你哟，进去，他两个不进去噻。对的嘛，他两个都在里头。这样子，小蜜蜂哪个挨不住了，哪个进去？哪个受不起，二是哪个进去？那嘛。两只小蜜蜂呀，飞得花正正呀，左飞飞，右飞飞，飞呀，啪啪。哎，红豆，这么安逸的，黄金宝贝，嘿，耍一盘嘛，还耍一盘嘛，哎，别动，啥子？也是蜜蜂，哪边？左边。哎，你快把我弄了噻，别动啊！啊！打到没有？打到了。谢谢公鸡哥，真的要不是你的话，我真的好恼火。左飞飞，右飞飞，飞呀啪嚓，飞呀啪嚓，飞呀啪嚓。我谢你啥子嘛？谢你，都是兄弟，谢谢你。不要，有个孩子，快！哎，对面，对面。对了。我看下，蜜蜂在哪？蜜蜂飞了，没打到。你。别着急，别着急啊！慢慢来，这个慢工出细活啊！哎，着急不得，一激动啊，蜜蜂都记得啊。哦。来噻。估计真了不起，跟了我一组，绝对让你吃好东西。好跳，原生态。哎呀，你我还不进去说你？你脸都打肿了，你还不进去？也不是一样的。这两个人一直在那打，脸都打肿了，让他们打到晚上，打得黢黑。走。飞呀！哎，老乡，请问一下那个，这边山上哪边有菌子？这边也有。这边有啊？哦，这边更多。这边更多啊？这边更多了。哎，李总监，我说你戒指就不如我嘛。那来的时候，我就做了功课的啊。我问了当年老乡，哪座山的菌子最多？哎，哪儿多？哪儿多？那多。哎，你等着我，你跑不快啊？你们等着我打。喂这快点噻！我采访了，
那么多啊？哥们儿，哎，哥们儿，哎，哎，哎，叔叔，大帅，你给泰国的谁输了吧？就是，我要的。哎，那是我们的呀，拿过来。我接了个球，跑到后面去了，走。哼，你们歪得很的，你们，越刀你们我。我不踩，我踩，我踩踩。这儿是听你，哎，上面毛菇多不多？哦，不多不多。不多了，那哪儿多呢？那边多，啊？那边啊？有人。其实上头更多。来吧。啊？你还挣得多嘛？那当然喽。看不到你。哎，来吧，那是不是钱喽？哎，哪有钱喽？哎，俗话说得好，地上的东西捡到都是个人的哦。你怎么懂我的？哎，刚刚说的了嘛，地上捡到的东西就是个人的东西。看他们高兴的，好的景致，好安逸哦！天哪，你们收获不少啊！铁公鸡，新鲜的，新鲜的，哎呀！铁公鸡，哎，快嘛，你个来了来了！哎，你们铁公鸡呢？哎，铁公鸡啊！铁公鸡，你怎么这么少呢？我人太瘦了，抢不赢他们。你不是这样的人呐！哎，没对哦，铁公鸡，刚才我看你那儿驾驶车的嘛，就是我看到你抢了好多，抢到哪儿去了？哟，不是，没抢到哪儿去，铁公鸡。你是不是按到的啊？绝对抢走的，咋可能？哎，怎么回事？怎么回事？不可能！怎么回事？我自己，你看。哦，还有，铁公鸡，啊，没得了，绝对没得了。还有，叫，还有，哦，铁公鸡，过来，站到这儿，听我口令啊，原地不动，跳三下，一跳。再跳，你得了，行了，我跟你说了没得了。帮一下忙，帮他。三二一，跳！哎，使劲跳！我就不信了。哦，原来这么多东西、哎、呀！铁公鸡啊，铁公鸡，你真是应了那句名言：风过留痕，雁过拔毛啊！你就是不是的，这个也不能怪我，要怪啊就要怪我们马尔康的这个生态环境太好了。哦，这儿的生态环境好也有错了？就是不想跟你说了。我告诉你，太亏了。我告诉你啊，马尔康这个地方不仅是住的环境生态健康，而且吃的东西是绿色污染的。对，就是。这个你看嘛，马尔康的这个生态的这个菌子，在我们西湖村那是花高价钱都买不到的这种绿色污染的食品，好安逸嘛！我已经看出来了，你们一个一个全部都盯着这个菌子不放眼，很好吃是不是？真想吃是不是？我告诉你，我看出来了，好吃嘴不止他一个，你们几个都是好吃嘴。好了。我也不卖关子了，我告诉你们啊，咱们的藏族同胞正在那儿不远处，正邀请我们要去参加一个他们那的民俗活动。听说啊，那儿有吃的啊，这有吃的，真的呀、啊？是啊，叫啥？酥油，酥油哈，酥油就是这个，酥油，牛奶上面提取的那个油脂了，油脂，就是这个，哦，就是这个。
哦，酥油茶就时间就是酥油茶的味道。哎，各位，既然酥油茶也喝了，我们是不是来点歌曲啊，让二哥高兴一下呀，助兴噻。好好好好啊！我们啥子跟着他们唱噻，跟着两位美女唱。今天很欢迎在座的各位朋友来到我们松江罗围村，然后在我们这边的乡亲们，然后做姐姐是为大家带来一首欢迎歌，然后进用那个酥油茶敬你们嘛。哦，好，谢谢。把你碰到了，你就输了。碰到了就输了。我们慢慢耍，不要得输，好不好？来，来，手放地上去。手放地上去。狮子包蛋啊，都已经体验过了，在这个过程当中看也好像很累，太累了。怎么样？说下感受。哎，狮子包蛋，我觉得这个有顾前顾后，顾左顾右，我觉得哪头都要顾到，有时真顾不到。你把这头顾到，那边冲个人过来，包起就开跑，你看后头劲又没得了。说实话，真的还是多累人的。主要是没得劲了。哎，但我觉得你也可以的嘛，你这样哇就螺旋桨了。像我叫小旋风。哦。那叫最后的疯狂。我最后的疯狂，他也就那两杠了。就是当时是没那种，他们是可能是就是从小时候就耍到大的那种游戏，我们其实可以借鉴哈，我觉得比健身房都管用。我们现在进行下一个游戏，这个游戏在当地是非常有名的，叫围脖拔河。好，尽力而为嘛。好，来，我们加个油，来，来，一、二、三，加油！哎！哎，你看，我都不想去，肯定不得行噻。我说暂时先不。毫无悬念。不要小看球。哎，瘦嘛瘦有。我不能太小看他了。啊。因为你刚才专门学了技术，你晓得不？哦。投四号的吧。
看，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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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哎呀！铁公鸡，加油！铁公鸡，加油！加油！加油！铁公鸡，加油！铁公鸡，你太皮了吧你！丢人！不丢人你去吧，去说的你去，你去，去去你去，马上给你展示一下。我选个兄弟呀！选个兄弟。哦。选兄弟。来，你来，你来，你来。啥子兄弟？我加油！加油！哎，你的啥子？你不是说你爸的赢的吗？啊！你死那么大的，你做啥子呀？明明是个干事的嘛！你晓不晓得他是冠军？哎，我要看看，咋的啦？我还说我找个相应的，找相应的吗？我选一个，来，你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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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来来，哎，来了吧？这次你不能输了哈！听见没有？我不绝对不输。啥子游戏？来了吧？太羞人了，你！羞羞羞！羞羞羞！这是啥子世道啊？鉴于你们刚才的狮子炮弹和微波拔河你们的表现，我们进行最后一项比赛。最后一项比赛呢，就是我们的拔河比赛。哦，这是。但是你们的拔河比赛哈，因为前面你们确实表现太差，我们作为导演组啊，就要给你们选派了一群选手，你们看。哇！哎，一对一，我们绝对拉得赢。但是我跟你说，赖儿娃，你报仇的机会终于来了。说实话，我刚才我是没准备好。不是，我说赖儿娃，如果要报仇的话，只有一对一。如果那么多的话，不一定拉得赢。我们帮他一起报仇了。这个是什么情况？咋会那么多人突然就来了？不合规矩，不遵守游戏规则，什么情况？重在参与。铁公鸡，你脖子怎么回事啊？哎，我跟你说吧，他昨晚上睡失真了。哎，铁公鸡，你不要着急，我跟你说，我是学过医术的，我给你检查。我跟你说，你这个90%，他是受的气温度。我跟你说嘛，不是，你才得了几个人，是跟他们做游戏的时候把裙子扭到了。哎呀，真可怜了。铁公鸡那是为了钱，他也是蛮拼的呀。哎呀，筋都整出来了。哎，铁公鸡，那个有100块钱，那个地方，哪个地方？那个地方，那个地方。哦，来来来来来来，大家看到了吗？他的脖子好了，铁公鸡，你的脖子已经好了。
真不容易啊！那咱可就好了啦。哎，是我给你治好的吧？啊，给点医药费了。不好意思，大家都晓得我铁公鸡出门从来是不带钱的。哎呀，真是铁公鸡，我也不为难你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听最后一首非常美丽的歌曲，由志明嘉措和耿错肉丹带来的歌曲《敬酒歌》，掌声有请。小巷